王充在《论衡》当中说：“人才有高下，知物由学，学之乃知，不问不识。”这句话是我的座右铭。我还清楚地记得，从刚接触生物学开始，我就为生命世界的美丽和生物世界的奥秘所着迷。再后来，顺利考上福建师范大学生命科学学院，让我能够幸运地延续这份热爱。兴趣是最好的老师。在美丽的岐山脚下，我能够沉浸在专业实验课程中，沉浸在科学研究工作中。2020年，我加入了科技先行创新创业团队，参加了第12届挑战杯中国大学生创业计划竞赛。而新冠肺炎疫情打乱了备赛计划，比赛延期，战线拉长，实验失败，推翻重来，线上比赛充满未知。而我们没有放弃，最终登上了国赛领奖台。通往成功的路总是布满荆棘，但勇敢的人总是义无反顾。梦想从学习开始，事业靠本领成就。这次比赛经历让我的内心愈发充实，也敦促我不断前行，携梦远方。习近平总书记指出，青年犹如大地上茁壮成长的小树，总有一天会长成参天大树，撑起一片天。青年又如初生的朝阳，不断积聚着能量，总有一刻会把光和热洒满大地。是的，我以我的亲身经历告诉大家，以梦为马，不负韶华，砥砺前行，未来可期。